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 Candy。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如何用这个剪影，简单快速的剪出一个影片出来。所以以下这个画面是我会直接进入正题。然后这个影片是适合新手小白看的。如果你已经是很厉害在剪切方面的话，或许这一个影片你可以忽略掉。好啦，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就进入我们这一个示范影片。我会跟你们一起同步完成这个小视频。然后我们首先是第一步要进入我们这个剪影的 APP。进入这个画面，你们可以看到上面就有一个开始创作。开始创作的时候，你们就要寻找你们需要的这个视频素材。进入到这个剪影里面之后，你就会发现这里分为3个部分。第一个部分就是你的影片，第二个部分就是你的工作区，第3个部分最下面的就是各种功能。首先我播放给你们看，这个是我刚刚临时拍来做这一个影片教学的。我前面这里就是有一点措辞了，然后我就是把措辞的不要，就是把它剪掉。你们可以看到下面是有一个剪刀，简介就是这里分割，这样子我就会变成有2段了。然后前面这一段是我不要的，我就可以直接按删除。下面有一个垃圾桶。可是这个分割是非常有趣，它除了用剪刀这样子直接分割之外，你还可以调它的旁边这个白色，你可以把它的这个调你要的这一个影片的长短。比如说我这边拉长了，你就会看到它重复有2段。所以说这个分割是有2种用法，第一种是直接一刀下，第二种就是可以以这个旁边的白色来做这个拉长拉短。所以前面的都是我不要的。当你发现哎呀我剪错了怎么办呢？不用怕，你们可以看到上面这里是有一个这样子 U-turn 的箭头，你只需要把它撤销就会回到原本你想要的那个部分。所以我只是不要第一段删除，剩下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Candy。这一个影片是用来示范如何用剪影制造出一个小的短片。好了，所以这个小短片就是我要的部分。前面是我会觉得，哎呀，有点想要加一个开头，我们叫做片头。这个时候是你可以看到你的右边有一个加。这个加你可以加你自己的影片照片，或者是你可以直接去剪影的素材库里面寻找这个片头。寻找这个片头的时候是它有不同的这一个款式，你可以选你喜欢的。比如说我选这一个分享喜欢。然后这个时候是有片头，可能你想说我想要有片尾也是可以，也是我们一样去素材库片尾，我就放这个 The End。 好啦，说这个影片简单来说就是有头有尾了，然后差了的东西就是说音乐和字幕。字幕的话是我们可以直接去到文本，文本这里是你可以选择新建字幕，就是你自己一个一个字打上去。但是我这个影片本身就是有人在说话，我们可以直接去识别字幕这里，这个剪影它就可以自动帮我上字幕，有没有非常的棒？在这一方面是它已经是远远的占了这个优势。然后上了字幕，你们就可以看。然后因为个人的口音，还有就是剪影它是属于中国版的，所以是有一些英文字可能它不能很准确的帮你上字幕上到正确，你就需要自己做这个更改。
每一个字有没有错误。如果有错误的话，是你就需要自己这样子动手的去更改，其实也没有很大的影响。当你上好了整个字幕，剪辑好了，接下来就是我们的这个音乐了。音乐就是去到音频这边，你可以选择你想要的音乐，我就随便选一个。然后我会把音乐色的音量调至10或者是15之间，因为我不希望这个音乐是遮盖掉我讲话的声音。然后拉到去后面，我会发现，哎，这个音乐也太长了，它已经超过我的这个视频的长度，所以我们就可以把这个音乐的部分分割，也是剪接掉。这里就是我不要的后半段删除。然后这里结束的时候，我会想说，哎呀，我想要给它有趣的结束，可以选择这个音效。这个音效就是有关于一些人声啊、笑声啊，然后我就会找结束，我会选择这个。好，然后整个影片就是已经完成啦。我现在是会播放给你们看这一个15秒的短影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Candy。这一个影片是用来示范如何用剪影制造出一个小的短片。好啦，基本上这个影片都已经是完成了，但是可能我想说，我说话好像有点慢，或者是我觉得这一边我想要放慢动作，就是说有一些镜头可能你想要慢动作，或者是有时候你会觉得哇，这一个为什么它这样慢动作，我想要给它快一点的话，没有问题，你只是需要选择你想要变快或者是变慢的这一个视频的部分。比如说我只是想要前半段它要调比较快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分割前半段，选择第一部分，然后你可以看到下面有一个变数，这个变数你要选择常规变数。常规变数你可以往前拉，它就会变成非常的快，然后如果你往后拉，它就会变成非常的慢。如果你回去1的话，1就是我们说话的正常方式，就是说你录制的时候你的速度是什么，那个1就是当时的速度。然后我想要这个变成1.1倍，这样子它就会稍微变成快一点点啦。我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你们有没有学到东西呢？我这边跟你们做一个总结，你们所学到的东西有怎么样做这个开头和结尾，还有简介，还有上字幕，还有调速度，还有就是如何放音效还有音乐。希望我这个影片对你们有帮助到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